这个位置大家你看看，从无名指和中指的缝隙划下来，然后画一个圈儿啊，画一个圈儿，对不对？画个圈儿，这个位置就代表肺部，也是你经常想养肺、经常咳嗽的朋友，你也可以用大拇指去推这个位置啊，去推。对，养肺嘛，我们要在手上找到几个帮助肺的位置，这么去搓，用力去搓啊，搓20次到30次都可以啊，搓20次到30次都可以啊，所有的朋友们去搓就行啊，去搓，抓紧时间去搓，哎，搓20次到30次。刚才也说了，我们搓的是啥？那这我的颜色都搓掉了啊。刚才也说了，两只手那都是无名指啊，无名指和中指这块划下来，然后画一圈啊，画一圈，对不对？无名指和中指下来，然后画上一圈。那我们就好比这块就是肺部啊，这块是肺部，对，这一大圈啊是肺部，然后我们去搓这个位置。对，我们一定要知道肺部在手上呢，它有一些代表的反射区，然后你知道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用手去搓了啊，抓紧时间，来抓紧时间啊，抓紧时间，来，还是这个位置去搓20次到30次，对，这个呢也是对于咳嗽的、哮喘的、气管不好的、肺不好的人，你就经常这么搓啊，这样搓就可以。